结婚吧，结婚不行就订婚，订婚总行吧？如果我能再大一岁就好。如果再大一岁，我追到法庭的时候，我就可以跟你结婚了。我会让你相信你的选择是对的。我既然答应你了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我想为你拿全国冠军、世界冠军，然后再拿着这些奖牌回到你的身边。我觉得你严肃起来特别帅。那你具体说一说哪里帅，我就能说出你哪里美。你额头特别好看，特别是扎马尾的时候，鼻子很漂亮，当然最漂亮还是你的眼睛。我希望你永远这个年纪。你觉得我足够成熟，成熟到可以保护好你吗？结婚吧。你现在已经是我们家认定的儿媳了，我要是不娶你的话，我的腿会被打断了。